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先进的飞机仍然依赖数百万个铆钉而不是焊接？要知道，在这个技术先进的时代，焊接已经成为制造业中非常普遍的技术。通过融化和融合将金属连接在一起，这种方法广泛应用于从汽车到造船的各个行业。然而，在航空业中却很少使用焊接、铆接等传统方法才是主要选择。一架飞机就要使用数百万个铆钉来连接不同的部件，那么为什么铆钉在航空业中占主导地位呢？首先，铆钉在飞行过程中具有出色的抗震动性和抗应力能力。飞机在飞行过程中会受到各种外力，包括强风和气压变化。如果使用焊接接头可能会因长时间震动和机械应力而产生裂纹，而铆钉在这些条件下具有更好的抵抗力。另一方面，一架飞机是由各种材料制成，例如铝合金、钛合金和复合材料。铝材料极其难以焊接，而复合材料更是无法焊接，但铆钉就可以将不同的材料有效地连接在一起。另一方面，